这些动物长大后打起呼噜有多可爱，特别最后一只，可千万别刷着刷着睡着了，这是小时候的小脑斧，但它打起呼噜来是这样的。这是我们可爱的国宝大熊猫，打起呼噜来也是很可爱的哟。这是小时候的柴犬，打起呼噜来真是太销魂了。这是小时候的大象，但长大后。这是除了吃就是睡的法斗，但长大后。这是小时候的萨摩耶，但长大后。这是长大后的猫咪，打起呼噜来真是太可爱了。这是小时候的牛，长大后估计是梦到铁扇公主了吧。这是我们的二师兄，打起呼噜来是这样的。这是小时候的海獭，但长大后。最后大家一起听听这是什么动物的声音。